小哥哥，小姐姐，别沮丧了，生活不补是坎坷，笑到最后是大哥，加油，妈。这世上最幸福的事，就是关心的人也在关心你，你等的人也在等你，你想的人也在想你。小姐姐，愿你有高跟鞋，也有跑鞋，喝茶也能喝点小酒。愿你有勇敢的朋友，有强大的对手，让你对过往的一切情深意重，但从不回头。加油，妈！小姐姐，你喜欢的人应该是动力，而不是伤口。知道，现在。